是代表知识，某种程度上也代表文化。那标书代表文化跟知识的传承跟分享。那我们要怎么样了解一个人？很多人在谈说，我们要去发掘一个人，找到能找的，找到适合的。我们怎么了解他？其实有一个很简单的方法，看他对什么感兴趣，看他平常看什么书。当我们知道他看什么书的时候，我们大家可以推测这个是什么感兴趣，我们很自然了解他以后，可以把对的人放到对的位置上。那这是我们很大的目标。我们希望了解他们到底喜欢什么，他感兴趣什么，让他引他回来到全麦口这个社群里面，把他的知识、把他的力量分享出来。那其实挑书不是一个很新的 idea 啦，它很简单，但是注册一本书，借书，然后可能从系统上得到一些阅读的建议，然后可能主持了一些活动，像读书会啊，或者 sharing 啊分享，参加别人的读书会，参加别人的分享，绝对不是一个很新的点。那我们到底要做什么？我们现在看看别人怎么做，这外面的一个很单纯的 Facebook 社团，他们就很简单的把一些书放上去，然后大家可以彼此借来借去，看要不要去。然后外面也看到有没有，就是你可能对什么活动感兴趣，可以去，比如说甚至攀岩这种户外活动也有。那有 R， 我们看到 R 书，那也有书籍推荐，这都有。那我们公司里面有什么？我们公司里面有全 University， 我们可以去学习一些东西。我们知道在 A 栋2楼 ATS 他们有在做的事，实际上他们有很大量的书，可是也许那资源没有被很好的运用。这也是我们想要从这边推出去。有 iShare 社团很多文都在上面。那其实这是表面，我们看到的东西就是有书啊、记录啊，然后找到一些适合的人，然后去主持活动、参加活动。那其实背后是什么？背后其实是兴趣跟技能为主的人际网络。而且如果我们能好好的掌握这些人际网络，我们也许可以重整、再造这组织，而且让组织跨组织的管理更活化。那这是我们想象的。我们只要打一个很简单的关键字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些人拉出来。到底谁办的活动，谁参加了？谁跟谁借了书？谁举办的活动？谁参加谁办的活动？那网络出来，就代表说这些人对这个议题有兴趣。很简单，按刚刚钮就可以发一个新的邀请，举办一个新的活动，把这些人拉起来。也许我对 Python 有兴趣，然后也许我刚开始学 Python， 我要找人。或者说我是个 manager， 我想要用这个技术，那我怎么找到对这个技术有热忱的人？从这，我希望我们系统里面可以看得出来，而且用一个比较聪明的方法，不是叫人家填问卷，不是用嘴巴问的，是用一个观察的角度去看到一个比较客观的事实。那再来，书只是一个媒介，它开始之后会有一连串的，应该会有一连串的活动发生。那这活动发生后，我们希望把每个人去的每一个活动，只要在公司内，我们都把它确定起来。当我们把它记录起来的时候，我们才能真正的感受到一个人的热忱。热忱，相信 HR 去面试一个新的访谈者的时候，一定会发问题，就说 Spring 有兴趣吗？大家都说我有兴趣。你很喜欢他，我很喜欢。你有热忱吗？我有热忱。都一定是这种答案嘛。可是有这样的水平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知道说他们真的热忱，因为技能也许没办法明确的去判定，但是热忱是可以的。你愿意每个礼拜花3小时去参加那场读书会吗？如果你愿意，但其实你就有一定程度的热忱。我们想要做的是看到这件事情。那如果我是那个 manager， 我希望是我打下去可以把我们 team member 拉出来，知道我想看的上面那是我们想看的关键。也许这些关键，一群人彼此的关系，他们喜欢什么技术，他们感兴趣的东西在哪里，可以看到一个一个 group。我们可以预先看到 group 里面可能会产生的冲突，或是人之间热络情形，然后从中去调整协调。那其实最终目的很简单，我们想要组织一个新的团队，而且是适当，而且 flexible， 然后组织方面，组一个团队 ，bird of a fear， 念错了，好，没关系，就是说，没有笑话就准备这个，就是让适合的人组成一个团队，我相信他们会很有默契，能互相帮助，能走得更远。那我们有做user 的访谈，我们因为谈判关系，其实我们找的也比较少，我们找了3个user，有2个是 RD 的，1个是 test support。那我们 focus 对象
向其实都是有阅读习惯的。基本上我们先找愿意看书的人。那这是我们一开始给他们就是一个假象，然后让他们觉得说，哎，我们这个平台如果出现的时候，是不是能达到这样子的好处？如果是肯定的，他们会帮我们标蓝色，然后我把它汇整起来。如果是这种蓝色，就代表说他们很肯定这件事是做得到的。如果是红色，他们认为说这是有疑虑，不大可行。那这是一个 TrendMicro 的员工，他可能对某个东西有兴趣，他透过这样的平台，他去找到适合的人，而且他可以拉这些人起来一起去做这件事情，然后他也可以参加别人的活动，然后从中获得一些东西，然后再带回他自己有兴趣的课题这样。然后第二个是一个 manager， 他是说他可以找到跨组织找到人，把他们组成团队，即便有没办法组成团队。他可以知道说哪些人读过哪些书，拥有他想要的技术，拉不过来没关系，至少可以来到我们这做学日，让我们团队的人可以获得这个知识，然后把人跟人会串联起来，有什么问题的时候也可以找得到。那大部分的 user 跟我们觉得不大可行的就是跨组织啊，就我们必须承认说，不是这个平台上线以后跨组织这件事情就发生，跨组织是上面要点，那至少我们可以做到，我们看到这些人，然后让这些人可以有机会把他们的技术、把他们的知识分享给别人。然后再来，我们也希望说，一个 manager 他可以看到他们团队可能有一些技术或沟通上的障碍，因为有些人就是 focus 在这边，有些人 focus 在这边。当他们 focus 不一样的时候，一定中间会有 gap， 提早看到就有机会可以去解决它。那再来就讲到老板了，老板就是可以跳个角度，从更高的地方来看，看说这个地方到底有没有缺少什么。有什么东西是慢慢消退的？我们知道 big data、machine learning， 我相信明天一定不会找不到人。但是有没有什么技术是慢慢消退，大家都不感兴趣的，找不到人？老板能不能提早看到这件事情，让他来决定说要不要让这件事情发生，要不要阻止他，适时的应付一些东西。然后再来，我们希望如果不是全MICRO员工，我们这其实是一个 potential 的 user， 就是他可以 upload， 他可能没办法使用所有功能，但他可以 upload 一些书。然后我们借由这系统去推荐他说，你可以再进一步看什么。那实际上他 upload 进来的时候会变我们 database。哪天我们要招募相对技术的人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很容易找到他。而且他有没有兴趣，他的兴趣多长远，我们可以播出来。那其实这是点一把火嘛，书只是一个媒介，所有东西只要可以转移的，都可以在这个平台上。那我们到底如何把这把火点起来？我相信第一次很多评审都有问题。我们知道 ETS 其实有大量的书 ，ETS 有做 Training University， 也许我们可以想办法跟他们整合，把这些资讯更好的运用。我们知道各楼层有很多流浪书，然后我们知道很多人都觉得自己是孤单的，想要找到同好，希望自己在的位置能发挥工作，能发挥所长。那这些相信都是一个很大的动力，可以让这个平台可以起来。那我们总是要回到 business 的层面，那有时候我们就要思考说我们怎么盈利，也许我们有广告，或是尝试跟书上拿到一些折扣去盈利，然后甚至我们有时候可以做一些比较正面的形象，就是我们传给公益团体，对，然后换个角度而言，我们也许可以降低离职率，这也都是我们能提供的价值。然后简单的说，我们可以重新增强我们的 learning circle， 然后我们可以找到人，快速又有效，然后我们可以推荐，我们可以发现哪些东西正在消失了，然后去阻止它消失。然后一开始我们也讲5月天玩物，那其实是一个梦想。那对我而言是一群人，一群有相同理念的人。所以我们要怎么找到一群有相同理念的人，把它摆在一起，这才是真正的重点。那他们要募1.6亿啊，现在募到1.1亿，他们其实想做什么？有时候是很难量化，可是我们知道他明确做到一些事情。在旧有的时候，我们是这样做事情的，我们是代工，就是比如说他缺乏研发，那他们做了什么？他们只是造火箭，像发风电炮一样把钱打掉。他们做了什么？他们做的是做火箭上发电能力，然后做研发技术能力提升。这就是我们想要提升讲的核心价值。我们把一群人，对的人，相同有兴趣的人，放到里面，化学反应自然就会发生。我会报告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